二戰時期，日軍的大佐軍銜與現代軍銜怎麼對應？看過抗日神劇的觀眾大概都聽過這麼一句調侃：日軍將官多如狗，大佐滿地走。電視劇裡的大佐動不動就被主角隨手撂倒，仿佛就是個不入流的軍銜。但這可是個誤解。要想搞清楚大佐在日本軍隊裡到底算個什麼，我們得先看看能当大佐的都是些什麼人。通常來說，日軍大佐的標配職務有這麼幾類：步兵連隊長、師團參謀長、軍司令部的高級作戰參謀、方面軍司令部的參謀，以及軍部、參謀本部和陸軍省的科長，還有一些位高權重的特務機關長或憲兵队長。当然，這是常規操作，偶爾也有例外。比如炸死張作霖的主謀河本大作，他當時的職務就是關東軍高級參謀，是大佐軍銜。而接替他職位的板垣征四郎從天津中國駐屯軍調過來時，擔任的是駐屯旅團步兵連队長。這裡還得特別提一嘴，日軍連隊長前面加步兵2個字是有講究的，因為騎兵、工兵、炮兵、輜重兵这些特種兵連隊長軍銜通常只是中佐。這麼一看，大佐這個軍銜確實有點複雜，問題就出在日軍的軍銜體系上。在將官和佐官這2層，總共只有6個級別：少佐、中佐、大佐、少將、中將、大將，既沒有西方軍隊的準將，也沒有蘇式軍銜裡的大校，這就導致他對副師級和正團級的區分很模糊。我們拿數據說話，日軍一個步兵連隊下轄兵力從乙級師團的3500人到甲級師團的4000人以上，這個規模放在現代軍隊裡妥妥的是一個旅級单位，所以簡單粗暴的把大佐對應成团長，顯然就有點偏低。可另一方面，日軍的師團編制又特別大，相當於西方或民國軍隊的一個甲種軍。師團參謀長這個位置按常理得是正師級或副師級，對應的軍銜應該是少將、準將或者大校。這麼一來，又把大佐歸到正團級，就顯得不太夠格了。說白了，日軍就缺一個副師級的軍銜，導致從職務上很難給大佐的級別一個準確定位。因此，最合理的認定是，二戰時期日軍的大佐軍銜等同於現代軍隊中旅級單位軍事主官的標配軍銜。放在美式軍銜裡，它對應的是準將；放在蘇式軍銜體系裡，它對應的是大校。之所以這麼難升，還有一個關鍵原因：日本軍官從佐官到將官門檻極高，不少大佐都是戰死之後才被追晉為少將，活着的時候要麼是資歷不夠，要麼是任職年限不足。最典型的例子就是那个從東北折騰到華中，又跑到太平洋戰場的昭和3大參謀之一石正信，直到日本投降，他也才是個大佐。但因為參謀的特權，他干涉的軍國大事可一點不少。所以說，大佐這個軍銜根據個人資歷，在不能晉升將官的情況下，偶爾會上下延伸，既有可能是資歷較淺的副師職，也有可能是資歷深厚的正團職。沒辦法，誰讓在日本軍隊裡想當個將軍，實在是難於登天呢？